啊，原来你是女生啊！原来那些蛋都是你生的。大家好，我是乔宁。小万万在上一个影片分享完了，就开始生病了。生病的症状就是又拉又吐，还恶心，也不知道什么原因。我就看我前边给他拍的影片，因为我每天都有拍，只是我没有每天上传给大家。症状就是没有精神，也不吃东西。你看。都不吃，所以我给他吃了一点点的感冒药，吃了一点点的抗生素，我就这样用喂的。因为前一天晚上他已经陷入昏迷，我以为死掉了，结果又挺过来了，所以我就这样喂，这已经喂2天了，看上去是有好转，肚子也不怎么拉了。这样喂还是很有效的，吃的也不错。这些水我就是加一点点的抗生素，抗生素就是我们人用的抗生素，一粒抗生素的1/1，就是用这个头蘸一点点就好，因为太小了，不能吃的太多。但是吃了抗生素以后，万万早上就不拉肚子了，我觉得生命是保住了。这是第3天了。看，便便基本上是干了，但是没有以前干，像前2天拉的都是稀稀的。你看这只脚，就是这个脚软软的。我又找前面的影片看，只是我们没有注意，其实它可能前几天就开始不好了，但是活蹦乱跳，我们很难发现。看这两天好一点点了，这又是早晨起来，这两天我都跟另一只小万万隔离。因为我不知道是什么病，哇，怎么下一颗蛋？哦，原来是你下的，我一直当它是公鸟。呀，这颗蛋嘞，太可惜了，真是冒着生命下了这颗蛋，心痛死了，心痛死了。我一直以为它是公鸟，你看这两天开始吃东西了。因为每次趴窝的是另一只，我有给它们做区别，它的尾巴比较长。哦，赶快给它加营养，这2天好多了，开始吃东西了。另一只小万万过来了，因为我知道它不是传染病了，所以我让它们接近一下。这两天我都给它们分开，看这只一直看它，每次下完了蛋就是它在孵蛋。我给它们的区别就是它的尾巴稍微短一点。这个鸟真的奇怪嘞，原来。母鸟下完了蛋，公鸟那么努力勤奋地孵蛋。我现在想想，每一次用草来筑窝的，就是占了这个小万万，就是这个尾巴短的。我真的不知道，原来它是公鸟。哦，真的是关心不够，这就是营养不够。这是第12颗蛋了，看它一直看它，可能在想为什么这2天都看不到你。因为这两天他病了，我一直用毛巾这样盖着，他很乖，就不知道什么原因，为什么他的脚突然就好像不太会走路的样子，就是营养不够，也不能这样啊。这两天瘦了一大圈，你看这一个还是胖胖的，看上一个影片，两个胖嘟嘟的在窝里孵蛋，现在他瘦了一大圈，可能他的身体还是不太好，以前头顶掉毛就是他。原来它是母鸟，养了这么久才知道，原来母鸟下蛋到一边去站着，这个公鸟这么勤奋的孵蛋。哦，原来你是公鸟啊！看看了半天，它自己回到笼子里去，这两天就自己这样出来，我也不让它接近。这是发现它没有传染病，我才拿过来，它马上就过来看它。这又是第4天了，看今天的便便明显的干了，这就证明它不是传染病，它可能就是腿的问题。这个便便很干很干的，你看都不沾毛巾。这个小脚今天也好一点点了，敢落地了。那2天都不敢落地啊，一只脚翘起来。其实我们就是没有发现。小鸟拉稀，多吃这种矿物质，就会拉得很干，因为粉很多，这里边有贝壳类、虾壳类。
这个水就是我们人吃的抗生素的1%，我就是这样给他吃，给他喝，这两天明显的好起来了，你看喝水也喜欢了。其实这两只小时候我是用针管喂，我都没有这样喂，因为现在大了，它的食道比较宽，像倒的一样，吃起来就很能吃了。这证明它的肠胃是没问题了，只是它的腿脚发炎，刚好我给它吃抗生素是吃对了，所以它很快就好起来。目前这条小命保住了，那天晚上都躺下了，好像没有呼吸的样子了。我以为死翘翘了，我心里很难过一个晚上。结果早上起来，好起来了，我就给他吃了抗生素，还有一点点的感冒药。因为我当时不知道他什么原因啊，我以为天冷，他又感冒了。这两只小万万真是，没想到这么大还有一场灾难。这个可能就是不健康，他头顶掉过毛，就是他，看。现在敢走一点点的路了，这个脚敢着地了，这样就没什么问题了。你看瘦的，以前都胖嘟嘟的，你看瘦的。大家看，这是上一个影片，你看这个脚是不是不敢走路？它病了，我才找前边的记录，结果我发现，其实好几天前它的脚就这样。如果以前十万对他这个动作，他早就离开。这个时候看到了是很无奈，就在这里站着，反正也不理他。其实这个时候他的脚就不舒服了，只是他不会讲话，我们没有发现。好在他现在已经好了，还是愿意趴在被窝里看。现在吃的也很好了，我会继续观察给大家看。知道他是女生，大家说他们下蛋要在个黑暗的地方，不让人看。我找了个桶，给它特别做了一个窝。因为这只小万万太伟大了，下了12颗蛋，我都不知道是它下的。我一直照顾另一只，以为是它下的，每天给孵蛋那一个加营养。哎，真不称职啊！我们家的10万跟2万就是这样，每天两个人就这样追来追去，两个小万万就在这里看热闹。现在在垃圾车上的就是这个。生病的小万万，我奇怪了，十万都不知道哪个是男是女。现在他正在做爱，这一个就是公鸟，难道说十万不知道吗？在车子上这一个就是母鸟，就是现在生病刚好的小万万。十万是怎么了？他每天不停止的这样叫，你看这只小万万基本上已经恢复了，也能飞了，只是脚。另一只的抓力还是不行，真把我吓死了。那天晚上都昏迷，我真的以为死掉了。好了，这就是小万万们的日常。今天记录是第6天，已经越来越好了，也很有精神了。我记录很多关心万万的，我会发给大家看。